大家好，这集视频示范如何注册电报账号。首先打开电报 Telegram， 点击 Start Messaging， 点击 Choose a Country， 然后选择手机号码的注册国家。这里我选择马来西亚，接着就输入你的手机号码，完成输入点击下一步，然后系统会发送一个6位数代码信息到你的手机，只需要把代码填写进去就可以了。这里填上名和姓，然后再点下一步。这样就完成了，是不是超简单？接下来点击左上方菜单键，选择 Setting， 点击这里添加用户名，建立一个属于自己的用户名，方便日后让好友通过用户名就可以找到你。好了，希望这个视频可以帮到你，喜欢记得订阅和给赞哦。